觉得我需要跟刘涛老师来慎重商量一下结果，所以我们用短讯的方法来通知大家。想要把钦差演好呢，一个是要形似，还有一个呢是神似，要演出13钗的情感内核。所以我们今天还特别准备给大家上一节大师课，由塑造众多风华绝代、经典奇女子角色的何赛飞老师来对大家进行教学指导。这一课上了，完全不一样。好的，谢谢蔡老师。 Hello， 哇，漂亮了！老师好漂亮，同学们好，老师好，你们辛苦了，老师辛苦了。好，快请坐吧。谢谢老师，谢谢老师。旗袍是我们中国人自己的服饰，蕴含着我们自己中国自己民族的文化内涵。 关于旗袍这个服饰呢，我接触的是蛮多的，因为我拍过很多旗袍戏。我穿起来的感觉就是，它收放都有，就是让女性会显得很典雅、很温婉、很端庄，是吗？但也不失风情和浪漫。所以说呢，坐有坐相的，站有站相。穿这个旗袍，如果坐的时候是这样坐。 肯定不对。从拍照的角度来说，你就得稍微斜一点。对呀，斜一点上身给大家。如果比较胖的人一坐下来，他就会有这里一圈，我们叫救生圈、游泳圈。哎，那有个小办法。一般穿旗袍，他会有带个小道具、小手帕呀、小包包呀，他就放在这儿。你看，把自己的微微这儿挡住了。微微。关于走路，那就要注意，旗袍这种就是要这样跑。那急走。这样跑，两个膝盖始终在一条线上，它不容易夹脚。夹到顶着它，一夹脚好嘞。走路也是这样，最好是那种直线走，你的两条腿永远在这个一片衣服的中间，你们感受一下。你看，没有，始终两条腿在一片后面，就不会尴尬。是不是啊？这跑起来跑一条线好难跑啊。对啊，对，非常棒，你们刚才走的那种。 都感觉到了哈，非常好。那这里呢有扇子，一个人来拿一个。哎，这个好，谢谢。这个对。我们学几个动作先哈。你看我站在你们这样一边的，好是折扇的，这样开扇，手指头顶这儿，这边拉，好。 团扇，你借我一下。你看，用这个画个圆圈，小圆圈，一条线，一个点，45度，眼睛跟出去，好，跟在这儿，往这儿，定住，虚虚的，好像看着呢，好像没看着，好，眼睛放出去。 70、80就够了，不要这样傻乎乎的啊！好，我们一起来一下，来，预备，起，打开，走，45度，眼睛放出去，从远处地方收回来，又是一个斜线。再有一个动作，画一个小圈圈。 啊，水船，看远处，啊，哎呀，太美了！再上前一步，递进你的情绪，好美的风景啊！哎，
好，结束。你们将要用到的曲子，相信你们都已经听过了哈。它有这种江南烟雨蒙蒙的感觉，感受一下嘛。哦，不孤单是情，家内情虽近，临风要心呀，是与离，当困与生呀。老师一开口，我们就是觉得太正宗了。首先是欣赏，放出来。他其实让我短时间的对这首曲子有了一定的观感和认知。轩宇的宇，雨声声，这个然后加上他的身段，也给了我一些就是学习的空间。当困一生呀，还是需要鼓励的嘛，需要打气的。我把嗓子喊得很响，注意力集中了啊！打鸡血，打鸡血，再有激情，再有激情，把最好的状态，把最好的美景送给镜头，送给观众。世外桃源呐！用我的精神头，用我的热情，去激发他们的潜能。我知道很累，但是必须是这样，演员就是这样，在你凌晨4点要你哭要你笑，你仍然要坚持，要不你不干，没办法。如果要配合的话，好，闪闪发光的眼睛，打鸡血，对，好，你看不到，你看神呀，演成这样的神呀，人家演成这样的。我刚才不说了，要打鸡血，这个大阔一生，阔什么阔？你得拓出去呀！你承认吧？你是这样吧？不是这样的，老师太像了。会抓到你的，不是我冤枉你。好，眼睛放出去。哎，很棒，你很棒。他贵姓啊？王宇哥，眼睛放得好。何赛飞老师还夸我了呢，因为我大学的时候学过1年京韵，戏曲身段，就京剧一定要讲究精气神。特别美，特别好，辛苦了，辛苦了，谢谢老师。希望你们在我们这个无限超越班，超越一切。好，棒极了，下课。谢谢老师，谢谢。快点，快点穿衣服。哇哦！哇哦哇哦！恭喜你，宝贝。哦，真的吗？小鹿，你是小蚊子，看到了。天哪，惊喜，然后又有点窃喜，就是因为小蚊子它本身可能跟我自己性格在表演上也会有那么一点像，就是我对表演也是有那么一部分是不坚定，所以我就会觉得这个是一个命运的某一种交织在一起的一个东西，就有一种宿命感。那一瞬间击中了我，然后我就会觉得小蚊子，我现在就要
成为你。收到这个消息，我就觉得肯定压力是有的，因为其实竞争玉墨这个角色的人也有很多，毕竟她算是戏中的女主角，就更想把她给诠释好演好，因为这也是我唯一能做的。对，无限超越班，我死了。让我们恭喜他们，恭喜恭喜！他们选上了3个，对，可以，那我们去下一步。走，再跑那个。我没试上啊，那我这是没有了吗？走吧。哎呀，我看我还能往哪儿去，何去何从呢？去问问还能不能再争取一些其他的角色。问一下。是的，这个都是这样的，就是都没想到，我们这心情就像坐过山车。是啊，永远不要放弃，因为不知道下一秒会发生什么。对啊，看看踢馆回来的成功了，真的。那我们更得争口气，是不是？是。好的，加油加油！挺难过的，4个人回来踢馆，结果我没有选上，感觉屡战屡败，难过。真是重创万箭穿心，走吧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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回去吧。本节目由保险优选平台蚂蚁保冠名播出，不怕比的好保险就在蚂蚁保。本节目由你的保险优选平台蚂蚁保独家冠名播出，人生每一幕都有蚂蚁保守护。又渴又累，全新脉动，3联电解质，3重维生素，清爽果味，全新3D 原动力，一口脉动，状态拉满，脉动回来。来了，第一场在厨房，场景搁哪儿啊？是吗？这厨房。今天先是金陵13钗的竞选角小乔治和教父，有4个竞选小乔治的，有3个竞选教父。南京沦陷后，教会女学生与秦淮河歌女入殓师约翰及神父养子陈乔治一起避难。陈乔治是教堂唯一的中国男孩子。当日军强征女学生的时候，歌女们决定顶替赴死，但因为少了一个人，陈乔治毅然男扮女装，与12位歌女组成了13钗的慷慨赴难。我知道，我只是做英格曼神父让我去做的事。我知道，我只是做英格曼神父让我做的事。他说，为了护住这些孩子，也要做一件顶天立地的事。我觉得孩子就表达一个天真的感觉嘛。你得稍微些，因为他毕竟还是小孩儿。对。乔治是一个小孩，但是他心里边藏着大国家的这样的一个情怀。他知道他出去之后可能会没命。我只是做英格曼神父让我做的事，但是他毅然决然地把自己的生命跟12个女子她们绑定在一起。我觉得这是一种大爱。像吗？像，先去吃药。挺好的。待会儿说就是要试一段厨房的戏，然后直接神父跟乔治试。这我给你3包，你在今天大概4到6个小时喝一次，然后因为这药睡前吗？现在就能吃。好，但是这药极苦，我一般都是倒在舌头下，然后再兑水喝下去。待会儿我们就可以，谢谢哥，你先吃吧，先吃。夏天哥好暖心啊，然后他给了我那个3包药，还有3颗糖，然后我第一次把那个糖吃了。你吃了没药？吃了你这个糖。我叫你吃药，你吃糖。待会儿吃。那糖是给你吃药之后吃的。哎呀妈呀，你这孩子哦，是这个意思。你以为是？然后就盯了我1天，一定要吃药，一定要吃药。哎，你吃完药感觉怎么样？5、6个小时后再吃1包，再吃1包啊！你今天把那3包吃完，睡前哦，今天吃完3包好。但是我没吃完。你们是一组的吗？那你们有点小孩角色你就让给我们吧。是啊，你不够年轻啊，你一个角色都没有。
你现在多少分？我就30分，你36分。他比我还低。你不是有三太爷了吗？那就有20分啊。三太爷那不是你，问题是你现在不是那个有点角色的镜头还不少吗？镜头不好，分数低啊。那可以了，我们这都没有什么镜头的。对啊，是吧？分高一点而已。走吧，去吧 ，please。你当教父去。他不得分吗？谁跟谁一组？一共就俩人，反正就你们目前还神父也3个人了。神父3个人，咱4个。还有谁？还有谁来着？你也来神父啊？对。OK。我来。又来个神父，我的妈呀！啊哪啊？硕哥，搁哪儿啊？硕哥来了。硕哥，哎呀妈！神父啊！哎呀我天！我硕哥不就神父吗？我是为了你们还没开始玩考验。他一进来我说就是这个人啊，就是这个神父这个人啊。你太卷了，就是神父，你是从哪儿来的服装啊？我也是看了电影解说，他一出场是大胡子，我剃完胡子一看这场他没胡子。你们好，带上麦了吗？炮连肩在那儿吧。哎，炮仗老师，来弄个神父，完美 perfect， 对，就是他了。对，他为什么没胡子这场？刮了。就这下刮了，就这场刮了，是吗？他以前都有胡子是吗？前面应该是有的，我记得。我真醉了，我完蛋了。我觉得振宇哥见了我一定会骂我，说你为什么要搞成这样子？你是 cosplay 吗？就这种感觉。就这样吧，就用几句话。其实这个特别难演，是感情。我觉得我可能又得遮这儿。我最害怕就是这种哭戏，1秒哭。喂，大家好。Hello，郑爽是吧？哦，只有你们2个抢神父吗？4个神父。我们还是拍，我把机器都架好了，让他们一组一组的试。你们自己发挥了吧。好，我在看监视哈。来，那我们第一组是谁？谁愿意来试一下？你们是第一组，我来吧。咱们第一组啊，来行。我们是第一组，然后你们是第2组，那你们第3组，那你们第4组，好吧？好。你是个好孩子。我仿佛听见一个慢神父他在说话。他说：“你为了保护那些女孩，在做一件顶天立地的事。”他还说：“你一直都是个好孩子。”下一组。你知道这么一去要面对什么吗？我知道。我只是做英格曼神父让我做的事。你是个好孩子。下一组。你知道这一去你要面临什么吗？我知道。我只是在做英格曼神父让我做的事。我好像梦到英格曼神父。真的吗？他说什么了？下一组。他还说你是个好孩子，他一直都知道。是。我看。直接选吗？难道？对，直接选，不行直接走。再调一下，然后再拍一次。不用调，凡是哭出来的都不要，没有哭的就要。大家集中在这边吧。来，1、2、3、4组来，先集中在这个场景来。对。凡是想哭的，都会被淘汰的。哭，想哭，想哭不出来。你知道为什么吗？这为什么淘汰那些想哭的人吗？这场戏，如果我跟一个小孩子，我应该给他说很好、很有力量的话，很有希望，你会去这个很好的地方。你记住，你所有都是保护这些女孩子的，我不会给她恐惧吧？我不会给她生离死别吧？想一下，这个情况大家哭哭啼啼有什么好看呢？
这个头啊放上去就没得回头的了，就拿着帽子跟着就放，你想清楚了吗？那如果放上去你想清楚有什么好看呢？所以就张龙说钟美美用我的方法，其他人可以去跑组了。谢谢老师，谢谢老师。13拆的2个男主角都被我们组包揽了。来，对，开始。因为这两个交流就有点，这个交流有点意义了。嗨，好 cut， 好过了。我们很有可能靠这2个角色，我们就反超回来了，非常非常的窃喜。Hello， 哇，这么多人来参加，还不错，我们的剧组。哎呀，终于有一个机会。我们这个剧组呢叫镜头之外，但是这个题材我觉得对你们来讲，你们要比较喜欢，而且比较适合演的。对我们这个题材所描述的情境会比较熟悉。请坐，请坐，请坐，先请坐啊。镜头之外，想一想，镜头之外是什么？不为人知的一些辛酸。对，然后所以有辛酸到吗？这把年纪应该是很多的。没有，这几天有，真的有了，有。小天，你那个黑眼圈很明显，你先来讲一讲怎么了这2天。就是因为可能我比较幸运，我一开始出道，然后很快就会成为剧组会保护的对象。但是这几天，因为我们跑戏跑组这个东西，大家是凭这个公平去竞争的。然后那天等戏等很晚，我就坐在外面的帐篷里面，一直在想，我到底在干什么？我为什么要来这里受这种罪？其实我已经偷偷哭了一下下。啊？真的我没看到。对，因为我一直背对着你们，然后后来我就跟自己说，我说那不是这样子想，那我现在在体验的是不是正是群众演员在体验的感受？就是他们是真正是剧组好像当成工具用的这种，我还是至少是被尊重了。那你一看我还在这坐着呢，摄像大哥在那站着，我的霹雳在外面吹着风，然后我就调整自己的现在，我说那不行，那我如果这样，我要坚持下去。对啊，但是我觉得就是还是挺值得的，因为我这2天其实有重新找到对戏剧的这种热爱，那种激情是吧？被吴镇宇骂了好几次，那就是那谁让你选他那边？他分数在那里啊。对啊。OK， 好的啊。那好吧，老前辈讲一讲，那小朋友讲讲吧，小朋友，讲讲怎么心酸了？心酸嘛，以前有一点吧。我的公司是时代峰峻嘛。什么啦？让你讲这几天的辛酸？这几天的辛酸啊。这几天我觉得不心酸吧？他觉得很幸福，在公司更惨是吧？是你要吐槽时代峰峻是吗？这几天的辛酸，我觉得还好吧，因为我在边上等待也能学习到很多东西，失落肯定是有的，但是我觉得作为新人就是应该的，就是大家都比我厉害。这个能体会，因为什么？他会觉得，旁边那个前辈已经也没被选上，对，没比上跟我一样啊。那我有什么困难了？我体力还比他好，好心酸。前辈又要哭了。其实怎么已经不是最辛苦的，我们这个戏里面那个角色才是最辛苦的。因为来了无证教育班，虽然你们是学员，但是你们还有车子在等你。那些跑龙套临时演员呢？你上个厕所出来，车就走了。所以，他不是有一个对白吗？当你是一个卡，才有资格掉眼泪。这些跑龙套的连掉眼泪，觉得自己苦的机会都没有。是的，我说到这儿，我突然想起我小时候的一个故事。有一个电影，然后让大家去跑龙套，然后那场戏呢是演一个粉丝，我当时就觉得太想让大家看见我了，就是那场戏也是大家在追逐着那个偶像，我就很勇敢地拨开人群，就冲到最前面，我说老师您签个名吧，什么什么，我觉得我表现挺好的，但是我就是那场戏结束了以后就被群头给骂了，因为他就觉得你怎么就你会抢戏。
我没有安排你到那么前面去，这个好像你很有心机的样子，什么什么的，哇，把我哭的。我在想那怎么办？就是明天我还要不要去？结果第二天上班的时候呢，我就前面走着一个人，然后我就想，哎，我别哭了，因为上班压力好大，我那时候才15岁，你知道。然后我就想别哭了，但是越想越忍不住，这时候我就快一点越过那个人，然后那个人就叫住了我，他说，哎，那个小女孩。然后我一回头是谁？就是前一天演那个明星的那个人，就是巩汉林老师啊。他说你是不是昨天那个演粉丝那个小女孩，冲在最前面那个啊？我说是的。然后他说，你好好努力，昨天你很好。我就前身就哭跑走，哭到一边哭一边跑走，也不好意思说哎谢谢您啊什么的。其实就是这些年我一直就是想，如果有一次机会，我想感谢他，你知道吗？但是大家一直都没碰到。但为什么我也很感谢自己坚持到了今天呀？是因为去年就是有一些影迷他剪辑了，从网上找了我的资料，然后剪辑说郝蕾从头一直到现在的每一年都演了什么。然后第一个镜头就是那个演粉丝，对，哇，我当时就掉眼泪，哇，就是能够留下影像，然后看见自己很小的时候非常稚嫩的那个样子，我觉得这是做演员最幸福的事情。因为我更有体验，因为什么呢？有一个故事我常常跟人家分享嘛，这个故事真的非常棒。是什么呢？有一个很有名的歌星，他以前也是跑龙套的，他临时演员演完了啊，上厕所出来，我们邵氏公司啊很远的，有车子送大家所有人回社区，走了，他一个人怎么办？又没钱，公共巴士也没有了，他在那边正在发放的时候，突然间那个演员出来说：“哎，哥哥。”车子走了是吧？住哪里啊？来，先来我家。哎，上车，把他带到家里。他明天早班了，你不要回家了，在我家里在那边打地铺吧。哇，这前辈真好啊！对，洗个澡出来，还有一个方便面，一个蛋，一个午餐肉，我都感动到。后来说这个临时演员啊，非常红。然后他第一个演唱会，找了这个带他回家那个艺人，去当的嘉宾，在现场讲给人家听。这个人就是郭富城，带他回家那个人是王日华。哇，真的太好了，人太好。哇，爽哦，鸡皮疙瘩。啊，对，很感动啊，很感动。对，这太好了，这是那句话嘛，因为自己淋过雨，所以愿意替别人撑伞。好的，我们分享的这些就是有关于我们这个主题了，所以我们所说的一切就是镜头之外的生活。好，我们刚刚讲完这么多故事啊，可能李明也经历过，让我们坐下来，谁有这种感受的，你出来。给我们讲一讲，分享一下，好吧？好，来，有就出来讲，没有就算了。举手。我讲了。哇！就是我公司是分1、2、3、4代的嘛，然后我最开始加入公司的时候是4代，然后当然就没有在学校的朋友就没有交流那么深了吧，然后主要的朋友就是公司的这些朋友，当时每天活得还是挺充实的，然后挺开心的。中考结束了之后。就突然被通知去到了3代，然后到了之后，心里面就是很孤独，因为本来是身边是一群很熟悉、很亲近的人，然后变成了一群陌生人，也不知道怎么去融入他们。比如说有的时候，他们就是可能有时候不开心的时候，我在想，是不是我的原因导致他们不开心？哇哦！然后其实可能他们跟我说什么，可能我觉得不好笑，但是我可是还会笑出来，但其实我的内心是比较敏感的，对。然后慢慢我发现我融入进去了，然后跟大家也慢慢变得熟了起来，所以说也没什么了，然后就来到了超越班，然后学习并且成长。这个成
对，你的这么快，你发展的好快。但是我其实一直是有一个很疑惑的问题啊，就是说你们这么小的年纪，然后要被这么多的人关注着，就没有在你这个年纪该有的生活，你不难受吗？我觉得会难受吧，就是比如说朋友就比较少嘛，对呀，没有时间交朋友。其实我挺能理解他的，是，就是因为我们从小也是这样长大的，因为我们是在特定环境中，就像一个封闭军事化，然后就是你要为那个目标去冲。但现在的运动员就好很多，因为他们开放了，然后这个社交媒体也多，所以那天跟我们坐在一起带业组的时候，我就觉得他很孤独。哎，我刚才听你讲那2句，我还挺心酸的，就是如果他们心情不好，你会觉得是不是因为你？他们讲了一些好笑的事情，其实你觉得不好笑，但是你也要跟着笑。做自己，真的做自己，你才会快乐。是，希望你在无限超越班的这趟旅程里边做自己啊，让我们看到真正的你，好不好？好，谢谢老师。我想说的是，因为我是从《喜人奇妙夜》出来的嘛，在《喜人奇妙夜》之前，没有人知道我是谁。然后《喜人奇妙夜》第1季结束了之后，我们好像收获了一些关注度，当时心里是觉得终于有人看见我了。然后我就正好是在外面接到了一个 casting 的那个说你一定要来试，是一个还不错的项目，里面一个还不错的角色，我们都觉得非常合适你。然后当时我也很激动嘛，终于有这种找上来说你可以试一下，我就觉得我一定要把这个实习片段试好。然后我们就连夜到了那儿，然后我就进去了，自我介绍完了，我说我要面的角色是谁谁谁，然后当时那个制片人说可以了，可以走了。我说可是我还没有开始试戏。他说是啊，我知道，你可以走了。我说好。然后我就走了之后，经纪人在门口看我说这么顺利的 OK 了，然后我也没说话，然后我就接着往前走。casting 说面完了，我就说你很合适吧。然后呢，我也没说话，我还是在那个屋里坐着，我就想不明白为什么呢？不是叫我来试的吗？可是导演也都还没说，然后制片就说你可以走了，然后我就有一种自尊心被创了的感觉，然后我也管不了那么多了，我就咚咚咚咚咚3下5除2，一推开门，我说不行，我说不行，我说我必须得需要个理由。然后他就这样看着我，然后我说是觉得我长得不合适吗？还是说怎么地的？然后他说对呀，能走了吗？然后我就说可以了，有理由就可以了，但我给自己找台阶下了。走出那个地方，我到现在都没回过那座大厦，我太害怕了，然后我才哭。然后我看到那个实习片段，里面也有这个说你成咖了之后才可以掉眼泪。然后我来这个节目也想的是不掉眼泪，结果一直在掉眼泪。所以今天刚才分享那个故事的时候，我就在想，也许我把这个故事说出来，我自己的枷锁也会少一点，然后我也没有那么害怕试戏啊，或者被批评啊，或者是怎么样的，所以就想跟大家分享一下。对，这些我们常常都会遇得到，因为我们当导演呢，常常也会想去找一个演员，也有找很多人来试给我们看，但他可能试到第4、第5个已经讲，这个可以了，后面就不用试了。他只是为选人而来，他就起来就走了，所以也没办法。其实这次我们选角有会碰到这个，每个人就申请想演什么，但是我们也没有那么时间，每个人都给他试啊，对不对？昨天也有人就问我说，我能不能再试试那个角色？我说没有时间了，我们要拍了。但是好像很残忍，但是有时候是有点困难。说不难受都是假的，但我觉得就像玫瑰花一样，那它根就是一堆刺，那只有最上面是最漂亮的。那没有这个过程就不可能更好。就我想讲一个故事呢，就是
我不是刚考上电影学院的时候，我就通过朋友啊去试戏啊去建组，然后终于试上了一个网剧，当时就5个主角，5个男主角，4个女主角，就讲宿舍的故事。但是后面我发现一个很奇怪的点，就是那剩下的4个男生都是一家公司的，然后那个女生是平台的4个女生，然后我就觉得有点氛围不太对，然后后面就是有一场戏，就是我们一直没表现好，就是他要那种很窘迫的样子，然后导演他就自己演了一遍，然后所有的人都哄堂大笑，然后我也跟着笑了，他唯一指着我骂，我就跟他说道歉对不起，然后他直接甩了就走了。无奈吧。新人时期每个机会都来之不易，可能你放弃了这个机会之后的机会就没有了，只能做心理建设，但确实自己又很委屈。因为我们本来就是大型女团，所以老会接到一些类似伴舞的工作。然后那天是冬天零下，就是也是因为对外展现的是少女的形象，所以我们衣服永远是蓬蓬裙、短裙，露着腿，就是憋着眼泪在笑。结果最后的那个剪出来的镜头，就只有那个圆圆的糊的那个小脸、小头，其实一个特写都没有这样子。所以那个时候有没有咬着后槽牙说？有，我想站在到前面去。对，我想站在中间，那会儿有这个心态。从我自己的感受来说，转演员以后，我只想做一个让观众去接受你的角色的扮演，但是你不得不去接受一些你不太想要接受的角色，那种时刻我觉得是低点。从我正式决心要进入演员的那一天，我会对演员抱怀着一种理想化的认知，就是说我还是想要接我有感觉的角色，因为我这样能全心的投入进去。直到有一个低谷期，然后我发现我的这个积蓄已经快见底了，因为我从来没有想过我有这样的一天，那眼泪就已经咔掉下来。路上我就开始想起周星驰那句话，他是笑着说的，他说揾食啫大佬，这句话翻译过来就是找吃的嘛。所以那一刻我就开始对了演员有一个完全更简单的理解，就是无论什么角色，我要把它演好，再来机会要把它演好，我要先让自己能生活下去，就是这么简单。谢谢老师。好的，还有谁要分享？最心酸的是什么呢？最心酸的是有想讲的，但是不能讲，你们也不能知道的事情。其实，可能30加的这些演员，包括我自己在内，也有很多经历是想讲不能讲的。我来吧。好，哇，熊哥你也有啊？我的故事不是做演员的故事，我做演员之前是做模特的，然后那个时候我才19岁出道的，因为我的长相不是那时候流行的，不是那种丹凤眼呐，就是很酷的那种，不是大骨架，所以我的机会非常的少。我已经半年没有演出了，最穷的时候是身上只有20块钱了，没有工作，完全没有工作的，因为大家不喜欢我，不喜欢那就没办法。突然有一天，有一个朋友，认识的朋友，就认识的人吧，他就跟我说，他说北京时装周，啊，很多模特会来，有很多演出，什么人都可以，他就说你来就可以了，就讲得很好。然后我就找朋友借了几百块钱去做那个坐票，坐火车嘛，绿皮火车。到了以后呢，我真的面到了，然后导演就开始发衣服了，发到我那儿的时候，拿了一件透视装。然后我就跟导演说，我说导演，谢谢你选了我，我非常的开心，你给我的这个半年以来第一次工作，但是我真的不太能接受得了这么透的衣服，然后我就没有想到他那么，可能他也是累了，一天看了几百上千个模特，突然一下子嘣，那个火就上去了。那什么东西啊！老子给你机会，你还在那挑，你想演就演，不演就这样说。然后我就懵了，我从来没有被别人这么骂过。然后外面还有很多人等着嘛，那我就到旁边去静一静。我就在想，
我能不能接受？我要不能接受呢，路费、住，那我没有工作，我要怎么还？然后我就5分钟，我不能久了以后他们就开始试衣服了，我就5分钟之后，我就回去，我说对不起，我说真的很希望我可以拿到这个演出，然后我就拿了那件衣服去试。然后第2天等到差不多要谢幕的时候，我就躲在最边边上，我就哭去了，因为大概还有个10几20分钟的时间，我就一直在那哭，妆都哭花了。在上面就能睡一晚上。但是我还是蛮开心的，因为除了那些什么车票啊什么什么这些完了以后，我还剩下了几百块钱，那也是半年里头第一次赚钱嘛。也是现在第一次记得很清楚的。来了，没了，谢谢你。没事。你看这么多年了，现在一讲起来，还是会很难过。明白的。好心酸啊。对，不容易。我自己都没想到我能哭得一把鼻涕一把泪的，因为已经过去了26年了，但是还是历历在目那一刻。其他人讲的就是我都遇见过，可能对我来说时代已经比较久远了。熊黛林真的出乎意料的有点酸，很心酸。黛林姐讲的时候我就听进去了，我就觉得很难受。来，马上我们来第2轮的测试啊！这个题目是什么呢？就是聚焦于演员和经纪人互相相依还有互相对抗的这个关系。接下来我们就会给大家一些影视行业相关的幕后的情景题，完成即兴的表演。所以，当我出个题目，如果我们觉得这题目适合我来演，我比较了解这个，一个举手。好啊。第一个情景是2个之前曾经在这个团里面活动生了矛盾的艺人，在电梯相遇，突然间电梯打开，记者进来，那2个又不想告诉大家我们是不和的，那2个怎么面对这个事情呢？来，谁来？来，我来。你要来，你们俩就是有矛盾。来，那我跟汉文哥来一个。好。你可以把不能说的都说出来，我们当你是演戏。哇，我给你们搭记者吧。这记者可以。加油。电梯门关，按。刘记者，小天喊门。好久不见。我真幸运啊，碰上一大天团。没有，什么，我们俩同一公司，常常见面啦，我们都。对吧？你们都倒装句。我听说前段时间有一个手机广告，要定你们俩其中一位，怎么样？选上了吗？选谁了？刚昨天定了他。定谁？定了我哥。定了他选了我，可能我是比较合适嘛，他最近吃胖了，所以没选他。那你说你俩一个天团的，你说好可爱呀！上去了，另一个手机广告被你拿了，你认识的这个团的，手机广告被你拿了，所以没选他。那你说你俩一个天团的，你说小天你不遗憾吗？这不有啥好遗憾的？他上跟我上有什么区别？我们那么好的朋友，对吧？而且他上，就算他上，哥，刚才通知我说那个广告让我去了，你俩知道这事儿吗？啊？是吗？啊，对，我还不知道呀。你不知道啊？定好了？定好了，明天我就去。我还以为昨天定了汉文不是吗？对。那汉文哥，你要不要赶快去印证一下？我电梯快到了。这个
到了，咱们再聊吧，好嘞，那下次咱再聊。再见。这谁？记者，你要疯了！你记者面前你讲这些东西，你让汉文哥面子往哪摆？你在哪里知道的？公司确定告诉你吗？对呀，老板怎么说换就换了。稍停一下，刚才这一段里边有2趴是有意思的。你看第1趴，卡在那儿了。我们俩同一公司，常常见面啊，我们都。是吧？大家都笑了，就那种尴尬是非常真实的。我突然 Q 小新上来，他说定了他，然后2个人的那个表情是非常复杂的。就我觉得刚刚他说定了他的时候，你是有点尴尬，但是他是很开心。好了，你以为你有了，活该。对呀，所以就是要记住表演，我们要抓这种真实鲜活的东西。你那招太坏了，太坏了！我坏的招很多，还没有使出来。对呀，3个人就拍个照嘛，我觉得挺好的。所以要拍那个照时，他还在中间，你们2个还。呀，他走了。那多好看，对不对？好的，来下一组吧，好不好？好，谢谢。下一组，来，下一个是被团队拒绝的。不好意思，老师。呀，进来一个美女。哇，不好意思，老师打扰，因为我刚在那边拍完，然后就赶紧过来，我看能不能在这儿再争取几个角色。那你先坐下吧。你有没有跑错地方啊？太逗了，你这个可。大家听着啊，这个题目是电影发布会之前，然后导演来了，艺人在休息室再次提出一个被团队拒绝过的宣发互动。拒绝过的宣发互动。对。一个艺人，一个导演，一个经纪人。我来个导演吧。我来艺人。艺人，经纪人呢？经纪人。那我来经纪人吧。来，好，是我来。OK。你来经纪人啊？我也想当他经纪人。行，想当他经纪人。好，先是你们2个在化妆间啊。好。一个化妆师。我来。去。我有化妆品。对。哎，好专业。开始了。上次提的那个问题啊，硕哥说他可以接受。硕哥说可以接受。啥问题来着？对，我们就是希望有一个那个照片的相框嘛，然后呢，你在那里跳一些这种舞蹈啊。那我觉得可以啊。对，然后我们会有那个，我们毕竟电影宣发，别的公司啊，像什么开源公司、思源影业，开源公司、思源影业。都是这么做的。先等一下，所以我那个谁，可可啊，先出去一下。哦，这是对的，叫他出去是对的，对。等会儿啊，好，是这个样子。这个，但是这次机会真的，这次机会跟上次不一样，非常好。我们这一次请了非常多的博主，都是带流量的，我们就让他站在硕哥旁边。定位不一样，我们不走那一套。他现在是青春男团。等会儿，我先问问硕哥，你觉得呢？我觉得我挺擅长的呀，你看，硕哥这么说了，擅长吗？你觉得呢？我觉得就这样。哦，是不是？还有我们这次有一个这个舞。哦，哎，对不对？哦，因为硕哥。老大电话你接一下。哦，喂，老板。没有什么可聊的了，我们老大非常讨厌这个事儿，啊，好吗？你也别让我来做。我人都请过来了，上次硕哥说同意的呀。行吧。怎么样？怎么说？不是，我觉得那个不太适合我，是吧？你这太妖娆了，这啥玩意儿啊？这太妖娆了，这啥玩意儿啊？人家网红都请过来了，我们真的没有办法了，硕哥。你说，硕哥，你帮个忙。不是，你是先请的网红，再邀请的我们硕哥。不是，上次硕哥说同意了，我再去。硕哥说同意了，我再去请的。来，这姐来了，该补妆。导演，这事没得聊了啊。不是，美琪姐，美琪，拜拜。门都关上了，跟那儿拜拜。门都关上了。还可以啊。
还可以啊，人物关系比较清楚。我觉得后面你要补一个是什么呢？你现在是做大好人嘛，导演一问你，你就说没问题啊，可以啊，然后就丢给他嘛。所以他一出去的时候说，你就应该跟经理人，我早就说不要做了吧。因为我们这个圈太多这种的，给黑人给经纪人，当面一套背后一套。对对对，应该是这样。你进来你忽悠他呀，你肯定说哇，你做这个绝对是太帅了啊，画饼。对呀，就我让那个化妆师上来，其实给了一个支点。对对啊，你觉得没法搞定他了，突然说这头发怎么做成这样，重新吹。对，就打岔呀。对对对，来下一组，谢谢老师。谢谢老师。好可爱，好爽，演黄爽经纪人好爽。第3个，2个艺人偷偷的瞒着经理人谈恋爱，2人在经理人面前假装彼此不对付，啊，这个我又感兴趣了。是笑天哥，笑成那样。这你们讲的这到现在都遇见过。你去吗？我们俩去啊，去。来，你们2个演情侣是吧？情侣，来出来，2个经纪人。OK， 上去啊！谁我的经纪人？我。你们的规定情境是哪里啊？在男主的房车上。张可盈，你如果演化妆师，你每一趴都可以是化妆。你想上就上，因为你是哪一趴你都是化妆师。现在需要吗？等你觉得想上你再上，打扰他们，看他们能不能接下去。预备，开始。喂，导演。行，知道了。好。葛姐啊，这都几点了？今天已经超时，严重超时了。哎呀，都怪那个女演员，怎么回事啊？行了，差不多得了，这个机会来之不易啊。小张，来给他补妆。来了，给他压油。啊，好，熬太晚了。看他都烦。好逼真。行。来，葛姐。行，对东西是吧？对，那个蚂蚁堡商务嘛。进。好。哎呀，这车。来，坐。别整的好像欺负你似的，来我房车上。哎，稍停一下，房车能有多大空间呢？这干嘛演短剧啊？最逗的是吴天豪，刚才把我笑死了。什么？来，给他坐，好像欺负他似的。来，坐。别整的好像欺负你似的，来我房车上。我就想说，那房车上都是那个座位都是定死的。哦，对。你也是大咖，你用过的卡车比我们大很多。没有，不是老师，不是。对啊，你自己说的房车，那你要对这个情境，你眼前要出现真实的房车呀，对吧？你要有情境感啊，对吧？你又没有，要搬椅子，好不好笑？尊重生活逻辑，好不好？来，继续。行，开始吧。为什么你们有剧本啊？别问了我的问题，赶紧进入正题。那给我看呗。你好厉害，葛姐。怎么了？你们这个剧本都没有啊？艺人能带到这个程度也是蛮厉害的。我带的好，我幸运，我命好，行吗？羡慕。哎，你们现在停在这儿，你们别动啊，特别好笑，特别像他们2个是情侣。对，是吧？特别像他们2个有矛盾，然后借着工作在这公报私仇的样子。对，有点。主题演错了，宝贝儿们。而且你们2个完全没有情侣的感觉给我们看到。这避嫌。要假装不是，假装不是，但内在要是。假装不是，但是你们真的就看到这眼睛已经不在看着，然后就假装不是，然后他们2个在讲话的时候就。对呀。对呀。2个是情侣的时候，总会有一些偷偷摸摸的东西嘛。哎，有一个特别有意思的事情就是，
两个人在谈恋爱哈，以为全世界都不知道，其实只有他们俩不知道，全都知道。全世界都知道，对吧？生活中有没有这样的经验？就是不管是什么，他们俩可能避嫌不说话，甚至互相不理，但是就是有一种化学反应，是吧？大家其实都觉得不太对，是的，所以我们要演那个呀，对不对？喜欢一个人藏不住。那要不我俩演情侣，他俩演经纪人？给一次机会，可以，给一次机会，可以，倒过来。咋演？哎，你们不要，女孩是女孩经纪人，男孩是男孩经纪人，换过来。啊。没等我。经纪人好，我是个女明星。好，上人家女明星的房车哦。哎姐，那个男演员过来跟你搭一下戏，能不能上来吧？啊，哥姐你好，哥姐你好。今天呢是有一个我们蚂蚁堡的一个录制，然后呢需要你们俩走一下戏，因为这个录制非常非常重要，好不好？哦，是吗？我剧本已经给你准备好了，你看一下啊。甲方是吧？对。是的，是的，我们哥会非常配合的啊。来吧，不用谢啊，感谢感谢。你帮我拿衣服去啊，没问题。不用了，我车上有，给他。来，姐，我给你拿。这是永远300，太棒了，这个工作人员。啊，好。握手啊，对我们这个可以改的。这是我们特意的情节，可以改，你可以随着你的想法走。没关系，因为甲方嘛，后续是不是还可以有代言合作之类的？能不能有一种，你再帮我拿件外套啊？没问题。我去。那我们一起去吧。我去讨论。哦，我一起去讨论一下。哇塞，你们这样。关门啊！你看，哎，都是在演表面，如果不调开就演不了。啊，来，咱回忆一下啊。一上来，开思源同学，哎，你们注没注意到，这样，他一直这样，你没看我，有没有？你们注意到他了吗？那我就想问你在干嘛？如果我是经纪人，我说。哎，开老师是怎么样？是什么意思？看他爱上我了，这是离这么近，你没看到他的表情？没看着，他好几次。对吧？我盯他眼睛。对呀，不需要的，就是很多就是化学反应，包括你们2个人拿着这个，对吧？拿这个，你为了避嫌，你还会拿着吗？对不对？啊，我不看，给你看。对，给他看。对，就是物理距离就是很有趣，就是不熟的人，我站这么近，互相已经不舒服了。对不对？对，是。但是就是你非常熟的，就是你情侣，你是可以随便，你不用看他，你就是走路，你也是这样，你是不是你也会觉得很熟悉的？对吧？所以经常我们演情侣的时候，总是要假装抱抱啊什么的，但是那个心里是完全离得特别远的。你就要演出你心里得有，心里没有，外表怎么样也没有用。所以志伟哥说给你们空间，然后一下去我就知道你们会演。哎呦，太好了，他们俩终于走了。不会这样的，化妆师还没走呢，还在车上呢。你甚至可以说啊，你看吧，我没事，我没让他看吧。然后就哎，那句词是什么来着？好厉害！哎呀，果然是老姜还是谈过恋爱，对吧？就是这个意思啦。对不对？有跟没有参与了。你看我跟郝丽姐这2个分得那么开。但是，OK， 行，来下一趴吧。好了，知道了。谢谢老师。演员因为无法突破自己的困境，想要放弃自己演艺生涯，然后呢，经纪人珍视他的才华，在他家楼下苦苦等待，想说服他继续表演。啊，谁来演这2个？老师，我们想演一下这个，来，快试。哎，看来有灵感的是吧？点喜剧，哎，正常交流这样。
好，预备，开始。朱美杰，90后演员朱美杰下楼了。90后演员朱美杰主要作品。好，别吵吵了，别吵吵，太丢人了。你什么情况？我跟你说了，我有点不想干了。我跟你说，美琪，我个人认为我是挺专业的，你知道吧？就中国能演喜剧的人很多，长得好看的女孩也很多，但是能演喜剧且长得好看的，我目前为止我就看到你一个。还有张小斐。他不有经纪人了吗？看啥意思？我跟你说，还有一个点，你知道吧？就是从我的这个专业角度出发，你现在这个发展遇到瓶颈，是因为什么呢？你这一款叫大青衣，现在就是主流审美上大家都欣赏这个小花，但是你相信我，审美是来回轮替的，马上这个大青衣的审美就回来了。不是你心态咋这么好啊？你就真不怕我干不出来？不是，因为我了解演员这个行业，你懂我意思吗？哎，我给你看一眼啊，咱现在流量是不行，你看看，这是张可盈，你看现在爆了吧？你看他之前是个化妆师，这个接的好。对呀，他化妆师的时候一条就几千的流量，现在你看。我跟你说，好，可以了，很好，很不错，很聪明，反应很快。你看他们两个啊，并不是说比你们更聪明，啊，他能反应到原来是个张可盈，原来是个化妆师，不是的，是因为他相信这段关系，他相信自己是那个人，他说的都是那个人该说的话，啊，在那个情境当中，好 ，OK。朱美吉这种现场说真的硬，反应很快。OK， 下一组呗。好，题目是曾红极一时的顶流艺人，今天呢人气下滑了，这常与经理人发生争执，但是呢，对方经纪人呢非常的依赖，到今天的对家呢真当红的艺人呢暗中挖走了他的经纪人，经纪人正式提出辞职，艺人去挽留他。我们俩来这个，我演绎。来表演就是玩游戏，他们虽然在演着，你可以假设你是一个工作人员也好啊，导演也好，都 OK。片场就是这样啊。我跟你说，我自己真正上课的时候，我会随时 Q 人上去的啊。你是不是想饿死我呀？哦，我让他们送餐过来了，啊，一会儿。快把饭拿过来，饿死我了！他们在送。哎，这第几部戏了，咱俩怎么还是有隔阂吗？你是靠我吃饭的，我有戏你才有生活，咱们两个是绑定的，对不对？打电话要接，进来就这个表情跟我。你知道为什么从你到了那个顶峰以后，为什么一直走下坡路吗？那是因为资源不好。你想想吧，我给你推多少活了，你拒了多少个？你当时挑的是什么？挑配置啊，挑待遇，住哪儿啊？哪都不行，几辆车啊，几个那个助理啊。哥，快，你说我老家给你带的，刚过完年给你带来的，你俩这说啥呢？搁这吵吵把火的，咋的了？这你都知道的，妹子。我跟吴天豪，我们两个是同等出道，人家现在房车都变卡车了，我现在还住小三驴呢。那你说这跟我的原因吗？你说谁呢？你说谁呢？谁变卡车了？不是哥，他不就这样？你了解他的呀？哥，天豪你怎么过来了？对啊，我看在楼下等你，我的车等了半天呢。哎，真抱歉，真抱歉。终于卡车来了。黄，哎，你怎么在这儿？哎，你好，兄弟。你好。火，那是火，这也是我哥带的。不是哥，你不能吧哥？不是哥，你知道他一直都很想的那什么的，他就是脾气不好一点。我替他跟你道歉行不行？他回家都天天跟我说你好，他知道哥对他好。哎，没必要劝他。你能不能好好说话呀？你知道我对你好吗？他
他知道哥。我没日没夜的上局喝酒陪人，我的生活就是我的工作。你还记不记得你在无限超一班说，那就是你的起点？见笑哥了没有？没事没事。你道个歉嘛，你道一个歉，快点站起来。你不是都说已经跟他断了吗？现在断一下。行，那你们快处理了，我在楼下等你啊。低个头能咋的呀？这是，你当外人面你还笑话，这是转。那不行，你笑话你这。行了，你哥俩唠会儿啊，你让哥拿走，一定好好唠啊。去。哟呵，我也有这一天了啊。你现在，你啥意思？你跟挺好，有点啥，有过还是什么的？签了，我过去了。挺好啊，签他了。对，你是想着说你这么讨厌他，我为什么非签他不可？是不是？你不喊着我吗？你还记不记得你那天跟我说的，人最成长的时候就是至亲离开他的时候。你一直用这种方法来激励自己。王铁柱，你叫了好多年王铁柱了，你还记得那雪饼猴吗？你忘了吧？那我身边不就只有你了吗？我还有亲人吗？来，停 ，OK。OK， 好，我来表扬一下王铁柱啊，他的表演当中有一个最好的一个底色就是真挚，他相信，就是那一刻他发现他真的签了吴天豪，哇，那个失落，那个无所适从，非常真实，啊，这个一点值得大家学习啊。黄一新呢，就是我觉得。你的存在啊，在这一个小片段里是有好处的，就是你把那个戏剧点顶上去了。你还记不记得你在无限超一班说，那就是你的起点？啊，这可能来自于你的经验，这个有好处。但是呢，我不想只看见这个，我要看见这儿。所以希望下一次你注意，好吧？好，谢谢老师。OK。那志伟哥，咱们俩去商量一下，好不好？我跟志伟哥去商量一下人选的问题，好吗？一会儿回来啊。谢谢老师，谢谢老师。我觉得你们不管怎么样还能保障一下，我们这边可能悬了，因为男生太少了，一个包包，一个导演，一个副导。我可以演副导，我可以演副导。我觉得铁柱会上。我们9月份是不是？怎么办啊？讲组分数，我就看老师能不能努力。我想上那个反派，那个女反一是吧？哦。哎，这一轮结束了，我们纪念一下吧。好，来。来啊，来。哦，特别横了。来，大家准备，3、2、1，再来一张。哇塞，这脸好亮啊！哇，好匀！可以，传给我们吧。我发给你们。OK， 来，现在来宣布一下我们的选择啊。这个敏敏，我们选了。我们选了熊黛林。谢谢。我觉得熊黛林是非常合适。对，就是刚才我也想了一下朱美琪，就她那个傲娇的那个感觉是不如熊黛林。然后包包
就是敏敏的经纪人，我们选了张浩伟。他的经纪人。哦，龙姐，也就是这个那个安安的经纪人啊。我们选了张可盈。我。化妆师变经纪人了。挑战你塑造的能力了啊！因为我觉得他有能力。你看刚才他演那个化妆师，他这个人很精明的，他演什么像什么。他有能力，他演化妆师刚才演得很好啊。对。然后导演是朱孝天。对。太好了，有一个人接上了。副导演不要副导。副导演是王铁柱。哇。哦，他也很像那个跑来跑去那种。这个安安是黄婷婷。Yes。今天的状态看，挺好像。对，就是蛮单纯的嘛，就是小女孩的那个样子。冬天零下，露着腿。结果最后的那个剪出来的镜头，就只有那个圆圆的糊的那个小脸、小头，被欺负那种感觉哈。像这个人。啊，终于选上了，终于。我觉得郝蕾老师选我的原因，可能纯是觉得我的经历比较贴这个角色，还需要努力。无限超越班第4季正片，每周6、周日20点20分 ，VIP 更新上下集 ，SVIP 每周6提前24小时即可观看下集内容。每周6 20点20分上线会员衍生无线电台，解锁一元幕后更多趣事。每周日12点上线无限精华版，一键观看超越班高光时刻，还有更多精彩衍生持续解锁。周中微博花絮、一元 Vlog 等不间断更新，锁定优酷。我们是在拍恐怖片儿。看优酷就用酷喵 TV 畅享大屏好内容。享受在那个演戏的过程里，比明姐更假一点，就比较好玩。牙水，镜头里全世界都看到你钟美美，是可以的。前面一点眼泪都不能有，有一点眼泪生出来你就失败了。真的是走心了。推荐3个演员来和 AI 演员比拼下演技，就是这个时候比过他。哎呦天哪！真挺真的。还有一段2个人的，请我们2位老师来演。喝到了！排名垫底的班级。微博搜索“无限超越班”话题页参与讨论，解锁更多节目名场面与幕后故事，独家惊喜福利。都演一个渣男，把他们2个搞定哦。深刻的画面不是就是结婚嘛，他都笑疯了，弹幕都很疯狂啊，是吧？王朔也是很新，我都最爱拍爱情戏。真人真性情，真吵架，真催生，我的那个妈呀！归纳的嘞，什么老公节呀？把李成儒老师说的嘞，我很好开心啊。